楞严经中说，忆佛念佛，现前当来，必定见佛。然而众生何以能真正见佛？为何有些修行者在虔诚念佛的同时，仍然未能触及觉悟的真谛？其中最为关键的便是如何解开无形之债，一种深藏于心的束缚，使得众生在轮回中难以解脱。大势至菩萨作为佛家教义中广为人知的菩萨之一，其实早已为无数修行者指引了方向。只要解开这几种债，便能超越生死的轮回，最终见到内心的佛性，抵达解脱的彼岸。在那静谧的深山中，坐落着一座古朴庄严的古寺，寺内一位德高望重的尊者正端坐在蒲团之上，为虔诚的弟子们悉心讲解着楞严经。这时一位年轻的僧人满脸疑惑，恭敬地起身问道：师父，大势至菩萨在众多菩萨里，为何能拥有如此独特且令人敬畏的威德呢？又为何他能秉持无缘大慈、同体大悲的伟大胸怀，引领众生一步步走向解脱的光明彼岸呢？尊者轻轻放下手中的经卷，缓缓扫过在场的每一位弟子，脸上露出一抹淡淡的微笑，说道：今日我便给你们讲述一段极少有人知晓的公案。这段公案不仅能让我们了解大势至菩萨殊胜无比的因缘，更能为大家解开一个长久以来困扰无数人的谜团：为何有些人穷尽一生都在苦苦追寻解脱之道，却始终难以迈出那最为关键、最为重要的一步？故事发生在唐朝大历年间的一个深秋时节，霜降刚过，长安城外的终南山呈现出一片斑斓的景象。在那云雾缭绕之中，一座古老的寺庙若隐若现。就在此时，寺庙迎来了一位不期而至的客人。这位客人名叫李修缘，原本是当朝的一名六品官员，然而此刻的他已毅然决然地抛下了象征权力的官役，剃度出家，只为探寻内心深处那份一直追寻的答案。3个月前，李修缘还是长安城中备受瞩目的风云人物，他家境殷实，拥有万贯家财，仕途更是一帆风顺，官运亨通。家中还有一位贤惠的夫人，一双孝顺的儿女。这样的人生在世人眼中无疑是圆满至极的。可是在他40岁生辰的那个深夜，李修缘从一个奇异的梦境中猛然惊醒。在梦中，他发现自己置身于一片无边无际、漆黑如墨的黑暗之中。突然，一道耀眼的金光如闪电般划过黑暗，大势至菩萨那庄严神圣的身影缓缓显现在他面前。菩萨并未开口说话，就在与菩萨目光交汇的那一刻，李修缘心中豁然开朗，一个长久以来困扰他的问题瞬间有了答案。为什么自己已经拥有了世间众人所羡慕的一切，内心却依然感到无比空虚？为什么每日虔诚的诵经礼佛，却总感觉与真正的觉悟之间始终隔着一层薄薄的纱，若即若离，难以触及？这个梦境实在是太过真实，以至于李修缘醒来之后，仍能清晰地感受到菩萨目光中那浓浓的慈悲之意。就在那一刻，他决定放下现有的一切，去寻找那个真正的答案。李修缘来到终南山古寺后，便拜在了一位德高望重的老僧人门下。这位老僧人法号智空，据说他是当年玄奘大师的再传弟子。智空见李修缘求法之心极为诚恳，便欣然收他为徒，并赐法号明心。在一个月色如水、皎洁明亮的夜晚，智空突然向明心发问：明心，你可知道自己为何会做那样一个梦境？明心面露疑惑，轻轻地摇了摇头，说道：弟子愚笨，只是觉得这一切冥冥之中自有安排，其中的玄机却怎么也参悟不透。智空轻轻抚摸着自己花白的胡须，缓缓说道：大势至菩萨在楞严会上曾说过，忆佛念佛，现前当来，必定见佛。可是为何世间有那么多人，终其一生都在虔诚的念佛，却始终未能见到佛呢？明心闻言，心中猛地一震，这个问题恰恰也是一直以来困扰他的疑惑。
智空接着说道，因为他们虽然口中不停地念佛，但心却被一种无形的债紧紧束缚着，这种债看不见摸不着，却远比那些金银财物所产生的债务更加难以偿还。明心急切地问道，师父，究竟是什么样的债有如此大的力量呢？智空望向窗外那洒在大地上的银白月光，语气平静而又深沉，缓缓说道，且听我慢慢道来。智空的声音渐渐低沉下去，说道，明心，你可知道大势至菩萨曾经说过这样一句话，众生皆被无形之债所困，唯有了断方得解脱。而这无形之债正是让众生永远深陷六道轮回之中的根本原因。明心听后全身猛地一震，他终于恍然大悟，明白了那个一直困扰自己多年的梦境究竟意味着什么。原来一切早在冥冥之中就已有了定数。夜色越来越深，智空那沉稳的声音在这静谧的禅房中缓缓回荡。第一重债便是业债。智空话音刚落，禅房内的气氛陡然变得更加凝重起来，明心的心跳不由自主地加快，仿佛踏入了一个充满神秘与未知的全新境界。业债对于世间众人而言，常常是一个模糊不清的概念。很多人认为业只是对善恶行为的一种简单评判，然而事实上，业并非仅仅是简单的好坏之分，它其实是一种因果循环的规律。你曾经做过的每一件事，言语中透露的每一个想法，内心深处埋藏的每一种情感，都会在不知不觉中结下债务，而这些债务会随着时间的推移慢慢显现出来，如同一条无形的绳索，牵引着你走向不同的结局，直到你能够清楚地意识到它们，并努力去偿还。明心全神贯注地聆听着，脑海中开始不由自主地浮现出自己一生中曾经做过的诸多事情，从儿时的懵懂无知到成年后的成熟稳重，那些或善或恶的行为，曾经积累的喜怒哀乐，以及许多不经意间做出的举动，此刻在智空的话语引导下，似乎都得到了一种全新的解释。他渐渐明白，这些无形的债务正是长期以来束缚自己，让自己无法获得解脱的沉重枷锁。智空继续说道，这业债就像一个如影随形的巨大影子，无论你走到哪里，无论你如何努力想要摆脱，始终都逃不出它的束缚。它所带来的影响不仅仅体现在肉体上的痛苦，更多的是对心灵的折磨。每一个看似微不足道的过失，都有可能在未来的某一天演变成无法避免的果报。明心低下头，陷入了沉思，沉默了许久。突然，一段往事清晰地浮现在他的脑海中。曾经为了个人的私利，他与同僚之间展开了激烈的争斗，不择手段地排斥对手，也曾因为一点点小小的利益诱惑，做出了伤害他人的行为。这些尘封已久的记忆，此刻仿佛被一只无形的大手从过去拉了出来，在智空的指引下，无比清晰地映照在他的脑海之中。那该如何才能化解这一层业债呢？明心终于抬起头，开口问道，声音中带着一丝急切的期盼。智空微微一笑，目光深邃而又充满智慧，说道，业债的解脱并非是通过强行逃避就能实现的，而是需要勇敢地去面对。只有通过持续不断的修行，深入透彻地认清自我，清楚地明白自己所作所为将会产生的后果，才能逐步化解这份债务。而在修行的过程中，最重要的功课便是反观自己的内心，认识到自己的无明，学会放下自我。智空的这一番话如同一阵轻柔的微风，缓缓拂过明心的心湖，泛起层层涟漪。明心感到一种前所未有的清澈与宁静，仿佛内心深处那些沉积已久的污浊之物开始逐渐被清理干净，显露出最纯净的部分。智空站起身来，缓缓走到明心面前，神色庄重地说道，不过这仅仅只是第一重债，真正想要获得解脱，远不止如此简单。明心不禁微微一愣，心中隐隐涌起一丝不安，
问道：师父，难道还有更深重的债吗？第二重债。智空稍稍停顿了一下，语气变得更加凝重。便是情债。明心听到情债二字，心头猛地一震。一直以来，他都认为情感的牵绊是人生中再自然不过的事情。然而，师父此刻所说的话，却让他心中涌起一丝莫名的不安。情债，智空轻声说道，它不仅仅局限于父母、亲人、爱人之间的情感关联，更为关键的是，众生与众生之间存在着无尽的欲望与复杂的情感纠葛。这些情感债务可能表现为爱、亲情、友情，也可能是嫉妒、愤怒、怨恨等负面情绪。当这些情感深深地执着于我们的内心时，便会成为一种难以挣脱的束缚。智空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语气愈发沉稳而坚定。你曾经在尘世中拥有令人羡慕的一切，并非仅仅因为你心地善良，而是因为你一直深陷于感情的复杂网络之中，徘徊不前。你所追求的，并非是内心真正的解脱，而更多的是与他人、与这个世界建立紧密的联系。可是，你是否曾静下心来仔细思考过，真正的自由，并非取决于他人的认同与接纳，而是源自于内心对这些情感的勇敢放下。明心听后，心中忽然涌起一阵迷茫。他自幼便在各种情感的交织中成长，父母对他的殷切期许，妻儿给予他的关爱，朋友之间深厚的友情，这些曾经似乎都是他努力生活的动力源泉。然而，正如智空所言，他似乎从未真正的放下过这些情感。每一次在面对选择时，他都会不由自主地在乎他人对自己的看法。每一次在行事过程中，他都会在意是否能够获得外界的认可。你能真切地感受到这些情感所带来的束缚吗？智空的声音适时地打断了明心的思绪。明心的眼中闪过一丝困惑，随即低声说道：师父，我感受到了。每一次当我试图放下这些情感的牵绊时，却总是感到无力挣脱，仿佛被一种无形的力量紧紧束缚住。智空点了点头，说道：这正是情债的强大力量所在，它深深地扎根于人心深处，如同一张无形的大网，紧紧地束缚着每一个人的行动。当一个人无法超越这些情感的羁绊时，他就永远无法真正的获得解脱。若想要超越这些情债，唯一的途径便是通过修行，通过不断的进行内观与自我反省，逐渐断除对他人的过度执着与依赖。师父，修行究竟能如何帮助我放下这一切呢？明心的声音低沉而压抑，话语中充满了对解脱的强烈渴望。智空看着明心，眼神中既温和又深沉，说道：修行能够让你敏锐地觉察到自己内心最深处潜藏的欲望与执念，它能帮助你清晰地看清这些情感的虚幻本质与无常特性，让你不再被外在的情感所左右，逐渐学会放下，最终实现解脱。明心沉默不语，心中却如同波涛汹涌的大海，久久无法平静。智空所说的每一条教义，此刻都仿佛化作了一道道无形的枷锁，沉甸甸地压在他的胸口。放下，对于他而言，无疑是一种巨大的挑战，是对自己一直以来坚守的所有观念的一次彻底颠覆。然而，在这一瞬间，他似乎又隐隐约约地看到了未来那一丝可能的光明。那是一条充满未知与挑战，却又需要无比勇气去走下去的道路。师父，若我真的能够放下所有的执着，真的就可以获得解脱吗？明心终于忍不住再次问道，眼神中透露出一丝微弱但又坚定的希冀。智空深深地看了明心一眼，缓缓地点了点头，说道：解脱并非是遥不可及、远在天边的梦想，而是近在咫尺、触手可及的觉悟。只要你的心中没有了阻碍，便没有任何一种法是你无法领悟与得见的。月光如同银色的纱幔，洒满了整个禅房。明心感到一阵清凉之意扑面而来，仿佛在这片宁静而又深邃的夜色之中，
有一种从未体验过的神秘力量，正在慢慢地滋养着他的心灵。智空轻轻地叹了一口气，说道：不过第三重债才是最为深沉、最为难以化解的。明心微微一愣，心中陡然涌起一股莫名的恐惧，问道：师父，那究竟是什么债呢？智空的眼神变得愈发深邃，仿佛能够看穿无尽的时空，说道：是生死债。明心听到生死债这三个字时，心中顿时掀起了惊涛骇浪。生死这个词语所带来的震撼，远远超过了他之前对业债和情债的理解与感受。生死债究竟是一种怎样神秘而又强大的存在呢？它不仅仅意味着生命的终结，更是贯穿于整个生命历程中的一种根本性的联系。智空看到明心神色凝重，缓缓开口说道：生死债是每一个众生都无法逃避的债务，我们每个人从呱呱坠地的那一刻起，便与生死结下了不解之缘。你应该听说过生死轮回这4个字吧？这并非是虚无缥缈的传说，而是每个人都必须经历的自然法则。每一次生命的轮回，其实都是一次生死债的偿还过程。你在无数次的生死轮回之中，积攒下了这些债务，而他们从未真正的得到化解。明心的心头一紧，难以抑制内心的疑惑，急切地问道：可是师父，这种生死债岂是如此轻易就能化解的？生死之事又该如何才能放下呢？智空目光深邃而悠远，仿佛穿越了时空的界限，看到了万千众生的命运在生死之间不断流转变迁，说道：生死债乃是所有债务中最为沉重、最为坚固的枷锁，在生死之间承载了太多众生的贪婪、欲望、痛苦和迷惑。众生因为内心的恐惧而执着于生命的延续，又因为执念太深而对死亡充满了深深的畏惧，因此无论如何挣扎，始终难以真正摆脱生死的无情束缚。智空缓缓走到明心面前，目光紧紧地注视着他，说道：你可曾认真思考过，为什么你会如此珍视生命？为什么你会如此害怕死亡？你目睹过多少人的离去，但却依然无法释怀他们的消逝？你是否曾经想过，这种对生死的过度执着，正是生死债的一种外在体现？明心陷入了深深的沉默，心中仿佛有万千思绪在翻涌。每个人都知道生命终有尽头，每个人都会面临死亡的考验，而他自己也曾多次在内心深处对死亡的来临感到恐惧，但此刻他才意识到，这种恐惧仿佛是生死债的一个明显标志，是一条难以挣脱的无形锁链。智空继续说道：你所看到的仅仅只是死亡的表面痛苦，但你是否曾经深入思考过，这种痛苦背后真正的根源究竟是什么？你之所以害怕死亡，是因为你心中存在着太多的执念。你执着于肉体的存在，执着于外界对你的评价，执着于你所熟悉的一切人和事。当你被这些执念紧紧束缚时，死亡便自然而然地变成了你无法承受的巨大灾难。明心深深地叹了一口气，在这一刻，他忽然恍然大悟，若是一个人始终无法真正放下对生命的执着，那么他就永远无法超越生死的轮回。只有当一个人能够看清生死的真相，勇敢地放下对死亡的恐惧，才有可能超脱这份无形的生死债。智空看出了明心内心的领悟，继续说道：你曾经看到的那些死亡，看似是生命的终结，但真正的死亡并非如此简单，那仅仅是肉体的消逝，而真正的生命从未真正结束。死亡只是生命的一部分，真正的生命是无常的，是处于不断轮回之中的。一个人若能超越对死亡的执着，就能看到这背后隐藏的无常与真理。明心的心中开始涌动起一股深邃而又强烈的觉悟，他逐渐明白，生死并非是一成不变的既定结局，而是一个不断变化、循环交替的过程。每一个生命的终结，都意味着另一个生命的开始。
而这种无常的循环，恰恰就是生死债的具体体现。若真的能够放下生死债，是不是就意味着超脱了生死呢？明心低声问道，声音中带着一丝对解脱的向往。智空点点头，说道：是的，明心，只有超越了生死债，你才能真正实现解脱。你看到了生死轮回的表象，但若不努力超越这一切，终究无法摆脱生死的纠缠。智空稍微停顿了一下，眼神变得更加深邃而坚定，说道：你若想要获得真正的解脱，不仅仅要断除业债，放下情债，更要从根本上实现觉悟，突破生死的界限。你若能成功走出这一重重的束缚，便能看到更为广阔、更为自由的天地。智空的这一番话，如同一道威力巨大的雷霆，重重地击中了明心的心灵。师父，若要超越生死，具体应该如何去做呢？明心再次问道，语气中充满了迫切与渴望。智空微微一笑，语气温和而又充满智慧，说道：超越生死的方法，便是觉悟，便是放下心中所有的执念。你所追求的，正是那个没有生死之分的境界。只有当你放下所有的执着，内心变得毫无阻碍，才能真正达到解脱的彼岸。明心心中波涛汹涌，仿佛有无数的困惑与迷茫在这一瞬间都得到了圆满的解答。他终于深刻理解到，生命的真正意义并非在于追求外在的功成名就与安稳富足，而是在于内心深处的平静祥和与超脱自在。智空接着语重心长地说道：修行其目的绝非是为了逃避生死，而是为了让我们真正去理解生死的无常本质。唯有当你能够超越生死的束缚，才能窥探到更为广阔、更为深邃的生命境界。生命本身就是一场没有尽头的修行旅程，唯有在不断的超越自我之中，才能在这纷繁复杂的轮回里逐渐觉醒。明心此时深刻地意识到，自己的修行之路才刚刚起步，曾经所追逐的一切荣耀与财富，在这些蕴含着深刻智慧的教义面前，显得是如此的渺小与微不足道。他心中涌起一种前所未有的觉悟，仿佛在这一刻，他与那一直纠缠着自己的生死轮回彻底划清了界限。月光如水，轻柔地洒在古寺的庭院之中，营造出一片清冷而又宁静的氛围。明心缓缓站起身来，怀着无比虔诚与敬重之情，深深地向智空拜了下去，说道：师父，我终于彻悟了。唯有放下心中的执念，才能够得见生命的真相，也只有超越生死的束缚，才能够获得真正的解脱。智空脸上露出了欣慰的笑容，说道：好，明心，从今日起，你便踏上了真正的修行之路。切记，修行并非一朝一夕就能完成的事情，想要超越生死，必须从生活中的每一个细微之处着手。你只有放下心中的执着，一步一个脚印，踏踏实实的前行，方能逐步走向真正的觉悟之境。这一夜，古寺的钟声悠扬地回荡在山间，仿佛在回应着明心心中那刚刚萌生的觉悟与思索。而明心也清楚地知道，这条充满挑战与未知的修行道路才刚刚开启。如果你喜欢佛学内容，记得点击关注和订阅，不错过每一次深刻的分享和启发。让我们一起探索佛法的智慧。